一首《刀路斩逆徒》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哦。刀路斩逆徒，人行走江湖，一笔一画教你读，最后换来你不服。逆徒啊逆徒，你心中是狠毒，教你狠练山河图，你却想要把我除。逆徒啊逆徒，你心中是狠毒，教你狠练山河图，你却最后把我除。结局你割不断一门户，非要自己立，结果你犯上作乱，非要给我对着干。侠剑气回荡，人情亦难忘，难道让我拱手相让，被你杀死战场上？不值啊不值，醒悟已经太迟，送给你了千百刀词，谋权篡位那一时。不仁你无情无义，妄想把你恩师弟子义，你挥刀斩断我对你的那呼唤，曾经交为你所有，辉煌在对你招手。你可你就像一条狗，谁给胡豆跟行走，刀斩断一生，嗨呼啸歌声，江山本是一阵风，你他妈还想跟我争？行走江湖莫忘本，谁也不是没心狠，对你一次一次的，你他妈还是站不稳。感谢大家能来我的直播间看我哦，一首刀路斩逆徒，我刚学的刚学的，你们喜欢我吗？我是你们哥的胖胖熊呀。哎，你们喜欢我的话，你们喜欢我的话，关我屁事呀。